国庆节咱们放假，菲律宾可没闲着。据中国海警局官网发布的消息，10月4日，菲律宾2艘补给船在2艘海警船的掩护下，未经中国政府允许擅自闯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附近海域。中国海警依法对菲律宾船只进行严正警告，全程跟踪，有效规制，最终迫使其掉头返航。此番，菲律宾再次派遣船只强闯中国仁爱礁，表面上看是为坐滩仁爱礁的马德雷山号提供补给，实则是为7国联军南海军演吹号角状声势。近期，美国与菲律宾集结大批部队，并拉拢日本、英国、法国、加拿大、澳大利亚组成7国联军，在吕宋岛南部开启了为期12天的大规模军演。大家有没有发现，所谓的7国联军除了菲律宾之外，其余都是区域外的国家。事实上，真正南海区域内的国家都不愿意跟着趟浑水。美国本想拉拢越南组成美菲澳越4国联盟，结果越南很有自知之明，只愿意与美国扩大经济合作，军事方面则保持谨慎。马来西亚、印尼、新加坡等国也全部拒绝加入这个反华联盟。7国联军看起来声势浩大，其实大部分都是美国海军的力量，其余几个国家都距离南海太远，迫于美国的面子，只不过是来凑个数而已。大哥带着一众小弟当街溜子，当然要卖力表现一下。于是乎，菲律宾政府又开始投其所好，打起了我国仁爱礁和黄岩岛的主意，其目的就是为了向美国再次证明自己加入反华联盟的决心和意志。另一方面，菲律宾国内矛盾也开始愈演愈烈，有不少带有民粹思想的菲律宾议员要求政府增加在黄岩岛和仁爱礁的存在感，认为马克思政府不作为，对中国太过软弱，一度导致马克思的支持率从6月份的80%下降到了现在的65%。为了稳住国内的政治局势，马克思政府派出一些渔船对我国南沙群岛海域不断进行骚扰，以彰显其不屈的形象。这次菲律宾船只强闯中国仁爱礁，也是马克思政府为转移国内矛盾所采取的措施。很多人觉得菲律宾对我国领土主权再三挑衅，这么嚣张我们都没有动手也太软弱了。其实对菲律宾的挑衅咱们不必过于放在心上，中国最好的反制措施就是加速填海造陆，先把黄岩岛填了，扩建机场，部署战斗机、防空系统和战术导弹等。至于仁爱礁也不必过于着急，只需把仁爱礁附近海域严密管控起来，静待时机。菲律宾军事力量跟中国根本没法相提并论，就像孙猴子，使尽浑身解数也翻不出如来佛的手掌心。军无速递，军情必达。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2年解放军各部队发布的一些演训画面中，冲锋枪的出镜率越来越高了？我们知道，冲锋枪虽然有着体积小、质量轻、射速快的优点，但威力小、射程近的缺点也十分明显。尤其是突击步枪大量普及，军用防弹衣技术迅猛发展的今天，几乎很难再有发挥空间。那么，我军为何却装备的越来越多了呢？其实，中国军队接触冲锋枪的时间很早。1926年，北洋政府的珙县兵工厂就开始仿制德国的 MP-18 冲锋枪。同年，山西土皇帝阎锡山的太原兵工厂也开始仿制美式汤姆逊冲锋枪。红军在数次反围剿和长征途中都有缴获，当时红军一般都将缴获的冲锋枪集中使用，往往能在突击作战中发挥奇效。到了抗日战争时期，我军的斗争环境十分艰苦，轻武器一靠仿制，二靠缴获，造价昂贵，脱弹如水，又缺乏准头的冲锋枪，自然不可能大量装备。直到解放战争年代，大量国民党军的斯登和 M3 式冲锋枪被缴获，才使得冲锋枪开始在解放军中普及。建国后的很长一段时间，我国也曾大量仿制苏式冲锋枪。武器研发往往离不开多年的仿制经验。70年代，在得到越南与美国丛林战的反馈后，我国相关部门开始自主研制79式和85式冲锋枪，但却赶上了全军换装81式步枪，每名战士都有了可连续输出火力的自动步枪，冲锋枪一下就变得很鸡肋。因此，生不逢时的85式冲锋枪只少量装备给了侦察兵使用，而79式冲锋枪更是直接转成了警用装备。之后的几十年间，冲锋枪仿佛淡出了在中国军队轻武器的装备序列。我们曾询问过不少当年的退伍老兵，他们能回忆起自己接触过的轻武器，往往都是56冲、56半自动和81杠这样的步枪，使用国产冲锋枪的经历屈指可数。这似乎也能从侧面反映出那个年代我军的师团级编制以及陆军突击为主的作战理念。随着近年来我国军改的快速推进，解放军开始大力建设新型合成营。
作战编制中包含了步兵、炮兵、装甲、侦察、通信、工兵等10几个专业，近100多个不同岗位。随着技术兵种的大幅增加，很多人都不需要端着步枪参加突击作战，但他们的安全反而更加重要。这时候，小巧轻便、火力又猛的冲锋枪又派上了用场。国产最新的 QCQ171式冲锋枪，全枪使用复合材料打造，发射9毫米冲锋枪弹，配伸缩式枪托和皮卡汀尼导轨，可加装多种战术配件，200米内射击精度与大名鼎鼎的 MP5 不相上下。配发了171式冲锋枪的后勤人员、技术兵种，在遭遇突袭时有了自保之力。冲锋枪在我军中装备的比例越来越高，可以看出，解放军新型合成营无论是武器配置还是作战理念，都已经越来越符合高度信息化作战的需求。我们相信，中国军队这种改变一定会在未来战争中大放异彩。军武速递，军情必达。刚刚过去的这个周末，一艘退役32年的航空母舰牵动着全中国军迷的心。8月16日下午4时许，停泊在江苏南通苏通大桥下港池里的苏联红海军明斯克号航空母舰突发大火，大火持续燃烧一整夜，最终在消防部门的奋力扑救下，大火才得以熄灭。8月17日上午，从苏通大桥的监控视频上，也从现场围观群众拍摄的照片来看，我们终于可以一睹过火之后的明斯克号航空母舰全貌了。从火灾后的情况看，明斯克号航空母舰可谓是喜忧参半。喜的是，它的过火面积似乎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大，只是集中在舰体中部和前部。在其编号015的上方，可以隐约看见从舷窗里冒出的烟迹，而起火最严重的部分则集中在舰桥下方的舱室内，而在舰桥后方则基本没有影响，看不到什么过火的痕迹。忧的是，明斯克号恰恰是舰桥部位过火最为严重。16日晚上，咱们已经看到了从舰桥上窜出来的火焰有10多米高。17日早上，好不容易火焰熄灭之后，大家的心凉了半截。明斯克号的前部舰桥，包括航海舰桥、航空指挥舰桥到烟囱前方的主桅杆，全烧没了，堪称是一片狼藉。明斯克号的舰桥之所以烧得这么严重，后来很快有人拿出了资料，表示明斯克号在建造的时候，上层建筑就没有使用钢材，而是采用了铝镁合金主体建造。相比传统的钢材，利用铝镁合金建造的上层建筑重量可以减轻1/10左右，刚度更高，耐腐蚀性也更好，但缺点是不耐高温，在火烧的情况下会很快软化变形，而且会出现类似于铝热剂的燃烧效应，燃烧异常猛烈，发出耀眼的强光，就跟16日晚上我们看到的情况那样。上世纪70年代左右，水面舰艇上舰使用铝镁合金这种新材料建造，也算是国际造舰界的潮流。诸如美国海军的佩里级护卫舰，还有英国皇家海军的42型驱逐舰等，明斯克号航空母舰自然也不例外。但是在马岛战争后，铝镁合金上层建筑不耐火、不耐高温，燃烧之后容易倒塌的问题被发现，于是国际造舰界在其后又纷纷放弃了铝镁合金上层建筑，改为使用传统的钢结构上舰。如中国海军现役的护卫舰，上层建筑就普遍使用排号为 L907A、屈服强度为390兆帕的舰艇钢制造。明斯克号作为上世纪70年代出现的舰艇，自然没有预料到其后国际造舰界的潮流，没想到最后就栽在了这个铝镁合金上层建筑的手上。面对这场熊熊大火，我们最感慨的是明斯克号命运多舛的历史。在该舰1978年加入苏联红海军之后，先后在黑海舰队和红旗太平洋舰队服役，尤其担任过太平洋舰队的旗舰。在冷战的最后岁月中，强大的明斯克号航空母舰一直是悬在日本自卫队头上的一柄利剑，以至于日本人神经过敏地写过一本《明斯克号出击》的小说。在他服役的10多年时间里，这艘红海军的猛冲巨舰曾经骄傲地航行在蔚蓝色的黑海，还有覆盖着茫茫海冰的西北太平洋上，向世人昭示着红海军的辉煌与荣光。而谁也没有想到的是，随着红色巨人的轰然倒塌，明斯克号的服役生涯会在1992年戛然而止，随后更是辗转往复，先是被卖到韩国，险些变成废铁，然后又被卖到中国，在深圳大鹏湾和舟山群岛一直找不到自己的容身之所。
而最后谁也没想到的是，他会在南通的苏通大桥下，因为一场大火唱响生命终结的挽歌。军武速递，军情必达。台湾岛内分布有大大小小数十座军事基地，其中关注度最高的当属嘉山基地和志航基地这两处神秘的地下空军基地。据说台当局为修建这两处基地斥资几百亿新台币，前后花费10多年时间，甚至将台湾中央山脉都挖空了。那么如此大费周章，能否有效保护台军空中力量？解放军又有哪些应对措施呢？上世纪70年代末，随着中美两国正式建交，当时的台湾地区领导人蒋经国责令台军尽快制定出保卫台湾的防务计划。经过反复研究，最终决定实施建安3号计划，开凿山体修建地下机库，避免台军战机在解放军首波打击时就被摧毁，从而保留发动反击的能力。该计划包括828工程和737工程两部分，也就是现在的嘉山基地和志航基地。嘉山基地位于花莲县新城乡，1984年正式动工，历时8年完成，总成本400亿新台币。主体设想是将台湾中央山脉东部一座山体掏空，台空军绝大多数先进战机藏于山洞中，建造一条长约3000米的飞机跑道，与附近的花莲机场相连。一旦战事爆发，这些战机可以在山洞内完成装弹、加油等环节。推出后，经跑道直接起飞作战。为了保护这个地下空军基地，台军还在花莲、寿丰及崇德一带建立防空导弹阵地。嘉山基地共有大小山洞几十个，且全部相通，可容纳各型战斗机250架。山洞入口都安装有8吨重的钢制防爆门，内部设有完整的指挥管制系统和通信系统，还有弹药库、油料库、发电站、小型医院等。上世纪90年代中期，台当局又斥资100多亿新台币，完成了737工程，也就是志航基地。之所以命名为志航基地，是为了纪念抗日英雄空军烈士高志航。该基地主体设想与嘉山基地基本相同，虽然总体规模略小，战机数量也没有嘉山基地多，但山体洞库设计却更加复杂。基地主跑道约3400米，除了表面的加固机堡，还分别设有5条通道与山体洞库相连。基地外围建立起完备的防空系统。洞库内除了指挥中心、飞行员待命室、官兵宿舍、弹药库、油料库，还设有消防、通信、医疗、空调系统，各出口安装有重型防爆门，可防震、抗炸以及生化武器入侵。按照台军的设想，台湾西部地区大片平原地形几乎无险可守，嘉山和志航2座基地背靠中央山脉，南北互成犄角之势。嘉山基地与花莲港海军基地遥相呼应，向北可以保护基隆、台北、淡水等重要城市。志航基地在南边与高雄左营、屏东军港相呼应，可随时支援澎湖列岛、金门等地。按理说，台军这2处地下基地早些年还有可能躲避一下解放军的火力打击，但到了现在，收拾他们的手段可就太多了。试想一下，在完成对台岛的海空封锁后，解放军可以先使用反辐射导弹摧毁这2座机场外围的台军防空阵地。此时如果有部分台军战机升空也没关系，解放军空中突击力量和台海东部的航母编队可以对台军起飞战机形成压制和打击。与此同时，根据情报支持，利用装有集束弹药的东风系列弹道导弹摧毁基地内的飞机跑道，在远程无人机引导下发射巡航导弹，破坏山体洞库的出入口。也许有网友会说，台军洞库有防爆门保护，飞机都藏在山体内部。要知道，10万吨级的航母都能被击沉，区防爆门即使再能扛，也架不住穿甲战斗部的连续打击。退一步说，破坏防爆门使其打不开，里面的飞机再先进也没了用武之地。这还没使用重型钻地弹、温压弹、云爆弹这种毁伤效果巨大的武器。事实上，根据台湾情报部门掌握的情况，经过多年的准备，解放军早已摸清台军在各处的兵力部署、火力构成以及所谓的防御策略，并制定出多套打击方案。可以说，台军的一举一动都尽在解放军掌握之中。这种所谓的地下空军基地，最终只能成为解放军的小金库，或是台军战机的地下坟场。军武速递，军情必达。
台军又出新花样。根据台湾网援引台湾中时新闻网3月18日消息，台军宪兵部队进行大规模扩编，守备台北的宪兵营已经从原有的5600人扩编到10600人，近乎扩充1倍。其下属炮兵部队近期还要进行实弹测验。台军宪兵营扩编一时成为了岛内关于台军的热门话题。台军宪兵营到底是怎样的存在？其实所谓的台军宪兵营就是直属台军参谋本部，负责各作战区卫戍任务的近卫部队。目前台军下辖4个宪兵指挥部，其中负责台北地区的是202宪兵指挥部，负责台中地区的是第203宪兵指挥部，负责南部地区的是第204宪兵指挥部，负责北部地区的是第205宪兵指挥部。基本上台军每个作战区都能分到一个宪兵指挥部，但台军目前只有3个作战区，却有4个宪兵指挥部，多出来的一个就是负责大台北地区卫戍任务的第202宪兵指挥部。所谓的202宪兵指挥部其实类似于一个旅级单位，上级单位是位于关渡大桥地区的官指部，其中官指部下辖的2个机步营、2个联兵营和1个炮兵营，负责分别守卫台北东北部地区和西北部地区的安全，也构成防卫台北市区的第1道防线。如果对方突破了官指部下属单位组成的第1道防线，突破进入台北市区，那么接下来就该这个第202宪兵指挥部登场了。第202宪兵指挥部下辖第211、第229、第332营，装甲步兵第239营，炮兵第228营，台北和士林宪兵队2个独立单位等。各营基本各有任务，比如宪兵第221营负责保卫蔡英文，宪兵第332营负责蔡英文官邸周边保卫任务，第229营则负责保卫台防务部门。说白了，所谓的台军第202宪兵指挥部就是负责保卫蔡英文等一干台独头头脑脑的近卫部队、王牌部队。尤其是这个所谓的装甲步兵第239营，装备有一大批云豹装甲车，每次汉光演习期间，这个营都承担了搭载蔡英文等人转移的任务，因此也被当地戏谑为负责带着老大逃跑的营。总之名声不太好听。既然是负责保卫台北，尤其是保护领导逃跑的所谓近卫部队，用得着出这么多人，居然要从原有的5600人扩编1倍，一下子膨胀到10600人吗？这可能代表了2个趋势吧。其一是不排除台军打算在台北市区死扛到底了，之前这5600人的宪兵部队也就能够保卫台北市区的几个要点，现在一下子扩编了1倍，可以极大的提高这些宪兵部队防卫台北的地幅。之前只能防卫个别要点，现在可以以这些要点为基础形成防线了。也就是说，这就是在台北打巷战的部署。毕竟台军的宪兵指挥部从装备来看，以巷战装备居多，可以被认为是专业的巷战部队。其二是打算把这些宪兵用作督战队使用，毕竟台军宪兵在历史上就一直会有督战的作用，这次也不例外。按照台军防御大台北的作战计划，如果外围抵抗失败，部队会逐次后撤到台北市区做最后的顽抗。这么多部队云集在台北，怎么指挥？怎么防止这些败军军心不稳，乃至公然造反？靠宪兵督战加上弹压啊！所以这就是台军突然要扩编宪兵部队的这么一点小九。唯一的问题是，以台军宪兵指挥部的战斗力，真到我军大兵压境的时候，真以为这点宪兵就能阻挡我们的脚步？台军是不是也太天真了？军武速递，军情必达。近日，俄罗斯总统普京以视频的方式参加了俄海军多艘舰艇的入列和下水仪式，其中最引人注目的当属最新交付的苏沃洛夫大元帅号战略核潜艇。普京指出，这艘核潜艇能显著提升俄罗斯的海基战略核力量。他强调，将在现行军备计划框架内再建造4艘此类潜艇，可确保俄罗斯未来数十年的国家安全。苏沃洛夫大元帅号由北方造船厂建造，是北风之神 A 级核潜艇中的第3艘。该型核潜艇长170米，宽13.5米，水下最大航速26节，最大潜航深度480米，
满载排水量24000吨。这个指标放眼全球，除了美国的战略核潜艇，几乎找不到能与之抗衡的对手。结构方面，北风之神 A 级采用了混合型壳体加流线型设计，龟背轮廓并不明显，动力系统为一座新型核反应堆，应用了泵喷推进技术，使用15节的经济航速，可续航90天。潜艇表面铺设有一层厚达150毫米的高效消声瓦，主机系统等噪声源也安装有减震基座和隔音罩。相比之前的基础型号，北风之神 A 级的水下静音效果进一步提升，绝佳的隐蔽性使其能够悄无声息地对敌方发动致命乙击。战略核潜艇之所以被称为3位一体核力量中最重要的一环，主要取决于其搭载的武器装备。苏沃洛夫大元帅号配备有6具533毫米鱼雷发射管，舰体背部安装有16个垂发单元，可携带16枚 RSM-56 布拉瓦洲际弹道导弹。这款导弹射程能达到11000公里，可携带6到10枚分导式核弹头，打击精度控制在90米左右。布拉瓦潜射弹道导弹安装有防辐射以及电磁干扰的防护罩，设置了诱饵装置，增强了弹体外壳的强度，使其能承受500米距离上核爆炸的冲击。即使像美国这样建立有多层导弹拦截体系的国家，也依然没有绝对的把握应对布拉瓦洲际导弹的饱和打击。北风之神 A 级核潜艇可以说是目前俄罗斯潜艇制造工艺的最高结晶。众所周知，俄罗斯海军并不像美国海军那样拥有遍布全球的海外基地，再加上近些年俄罗斯遭遇严重的经济问题，以至于水面舰艇和其他军事力量的发展基本趋于停滞。但对于战略核潜艇，俄罗斯依然保持着极为重视的态度。毕竟，作为重要的2次核反击力量，战略核潜艇直接关系到俄罗斯的国家命脉。目前，俄乌冲突还在持续，俄罗斯与西方国家的关系非常紧张。苏沃洛夫大元帅号的入列是俄罗斯军舰实力的体现，也是敲打西方的最好方式。这些年，俄罗斯在这块领域保持着很大的投入，加之苏联时期的技术基础，普京那句再建造4艘的表态，不免令北约国家后背发凉。